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1103，这期也是键盘维修的视频。这是一把小蜜蜂的磁轴。问题是这样的，键盘主人在使用中就是泡面撒上了，导致键盘不能用了。它即为官方售后，官方售后说是换主板，价格有点贵。我说那你就发我看一下，因为我不知道里面的情况，只能说拆开看一下。如果是简单元器件损坏给换了就能救回来，如果是主控或者什么供电的 IC 芯片坏了，那可能就废了。该买主板那就买主板吧，赶上了就没辙了。其实一般品牌的售后都是这样，进水啊或者静电啊或者摔了，导致键盘不能用了，就是完全没有反应了情况下，他们一般都会直接给你换主板。这样是省时省力，利润也高，所以很正常。然后寄到我这儿之后，拆开看了一下，就是很明显一个碳电容爆了，给换一个碳电容就好了。然后其实这种像进液啊，然后静电，还有一个情况就是，比如说是无线键盘，它自带那个电池的，有些人会直接用那个充电器。就是我们给手机充电那种充电插头给它充电，那很容易就是造成电容爆。自己修的话，如果你不知道电容的那种型号，就直接买一包这种什么型号都有的，然后自己看差不多往上换就行。它数值相差不是太大的话，都能正常使用。所以就这种情况，给大家建议就是别着急去官方售后，如果自己有动手能力的话，可以自己动手修一下。拆开看一下，哪怕你拆开看不出问题，你可以把主板给清洗一下，拿酒精擦它什么的，都可能救活的。其实有时候进液不是太大的问题，实在不行就去闲鱼啊、淘宝找一些键盘维修的，一般都会比直接换主板价格便宜。这期视频就是给大家说一下这个事儿，正好遇到了，就拍个视频。